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果。今天这一期是美食大总结，盘点一下成都咔咔果果里面隐藏的那些宝藏美食，全程无广，请放心食用。第一家曹氏肥肠，打破你们对肥肠的所有偏见。老师傅10年的老手艺，烧肥肠一绝，值得专程前往的肥肠店，简直就是肥肠爱好者的天堂。成都肥肠界的天花板，鲜货烧卤，软糯 Q 弹，每一根肥肠都超级好吃。第二家回味冒烤鸭，10年自家老卤，汤底浓郁，味道麻辣，价格还实在，将烤鸭与冒菜完美结合，回味才更香，简直就吃出了老成都人的生活滋味。烤鸭的鸭肉特别紧实，而且一点都不腥，浸润在香辣的汤汁中，香辣浓郁，油润入味，油爆爆的鸭皮浸满了汤汁，最好吃了。第三家黄娘甜不辣，黄娘甜不辣作为成都10大特色小吃之一，口感外酥里嫩，调料甜而不腻，辣而不燥，简直让人欲罢不能。而且菜品价格相当实惠，性价比极高。第四家大西沟梯擀面，他家的豌杂面味道正宗，佐料足，是体验重庆小面的好去处哦。榨菜碎和麻酱，还有自制的熟辣椒油，醇香浓郁，面条筋道，而且价格方面非常的亲民，2两小面只需要6元，2两豌杂面10元。在成都，你还有什么宝藏的小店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？大家可以在评论区一起讨论哟。我是小果，希望你能够好好吃饭，好好生活。